有人认为这是一处大型墓葬，墓葬的主人很有可能就是牛头城的统治者，因为在目前牛头城的考古发掘中没有发现一座大规模的墓葬。但是有些专家认为，从大洋洲出土的地点看，这里根本就不可能是墓葬。根据今天的考古发现，古代南方居住在水边的居民一般喜欢择高而葬，他们似乎认为葬得越高就越好，以至于出现了搭建在悬崖上的悬棺。和中国很多南方地区一样，每年端午节江西南昌都会有一场热闹的龙舟比赛。龙舟比赛的这条河是赣江的一条支流。赣江是长江的第二大支流，由南向北贯穿江西省。顺着赣江往南行船，在中游地区出现了平缓的山丘、谷地和平原。在赣江中游的东岸，有一个叫新赣的县。新赣县有个不起眼的小村庄，大洋洲镇程家村。程家村附近是赣江古河道流经的地方，所以积淀下了一层厚厚的沙土。据村民们回忆，原来这里有一座不小的沙堆。1989年9月，村民们为了维护赣江大堤，来到沙堆上取土。突然，几个村民在沙土中发现了一些不寻常的东西。修关东大堤，但是这个有高的地方啊，高的也是高高度也是很高，我就装土装的走，装的把这个包发现了。第二天，考古队来到现场，考古队员很快做出判断，这是一处极为重要的远古文化遗存。但是，一开始谁都没有想到，后面的发掘竟然会那么激动人心。根据古书中的记载，在远古时期，长江中下游地区是比较荒凉的地方。江西历年的考古发现虽然也有一些成果，但大多比较普通，从没有引起过外界的关注。但是1989年的程家村很快就带来了出人意料的惊喜。考古队在沙丘上仅仅推进了55厘米，就发现了一片灰褐色的沙层，三堆器物分布在里面，有一些小型青铜礼器、兵器和生产工具，还有陶器。当时就是感觉到
非常震撼，因为我们从雪山走出来，应该没见过什么东西，看了那么多东西出来，原来也知道江西也没有什么明显出过一些比较集中出现过青铜器嘛，一下子那么多东西出来，所以我当时就说非常兴奋，跪在地上，就说我看到什么东西了，天哪，就这样的，就当时非常兴奋。挖掘工作进行了10天，全部遗存已基本暴露地面。东面是一个陶器群，中间位置靠东摆放的是一些青铜鼎、壶和陶罐。中部是小件兵器，周围摆放着大量令人眼花缭乱的玉器。西南部和西北角也都分布有各种器物。那个东西全埋在沙里嘛，所以非常沉重，里面装的很湿很湿的沙嘛。所以当时我们几个小伙子刚刚才20挂铃嘛，都抬不起，几个人抬不起，把腰闪到了。考古队员不放过一寸沙土，他们蹲在炎热的坑底，一遍遍的搜寻。在3处不同地点的沙土中，他们找到了24颗人类的牙齿。结果后面把这个24颗牙齿送给我们中国社科院考古研究所航空信教的，他们一化验以后呢，是3个不同的个体嘛，3个不同的个体，一个是中年妇女的牙齿，还有一个是一个小孩的牙齿。还有一个是那个，是10岁的，是那个20岁左右的一个，到底是男性女性搞不清楚。在那个时代，人类文明以我们现代人陌生的方式展示自己的魅力。人类把智慧和想象力赋予自然界的产物，加工美丽的天然石头做成各种玉器。人类制造复合的金属物品做成青铜器。
青铜器的铸造技术代表了当时的最高技术，因此这个时代也被称为青铜时代。后人曾经以为殷墟就是那个时代中国最繁华的城市了，但是在1986年，人们在长江中游地区的四川省发现了一个叫三星堆的文化遗址。三星堆出土的文物珍宝不亚于殷墟的发现，说明在这里曾经有过一个和商王朝并立的地方王国，这让人们对中国的考古工作充满了期待。在中国辽阔的土地上，是否还有深深埋藏的惊喜呢？就在三星堆遗址发掘3年后，江西大洋洲的发现果然又一次给我们带来新的意外。当这些器物被一件件地从沙土中取出、整理、清洗，他们似乎从沉睡中苏醒，展露出当年曾经的风姿。大洋洲的考古发现很快引来很多学者的兴趣，而争论也随之产生，直到今天他们也没能达成一致。让我们仔细地观看这群神秘的人们留下的物品，也许其中隐藏了一些答案。在中国的青铜文明时代，青铜礼器是身份、地位和权力的标志，特别是形制特殊、体量重大的青铜重器，更是政权的代表。在殷墟出土的青铜重器，让后人见识到了商王朝的气势。大洋洲出土的青铜重器不亚于殷墟，这件高105厘米的青铜器是用来蒸煮食物的炊具，重达78.5千克，是目前中国出土的最大的青铜眼，被称为中国眼王。它的设计很有特点，树耳上站着两头正回首顾盼的小鹿，各个部位的纹饰都各有不同，线条粗犷而流畅。上圆下方的组合，再加上多种奇特的纹样装饰，使整件器物显得庄重而不呆板，华贵而富有生活气息。在青铜时代，装饰精美的兵器也是权威的象征。在殷墟最重要的一次考古发掘中，曾经出土了大量的青铜兵器，他们的主人是一位女将军，叫妇好。这件铸有主人姓名的大铜钺最令人瞩目。钺在那个时候是一种砍杀兵器，也作为刑具使用。这件钺上的纹饰
是两虎捕捉人头，老虎的客这个墓主人一个方国民的首领分得清楚，那么这样的理解是不是啊可能更合乎情理一点？那么这位统治者和商王朝之间是一种什么样的关系呢？从青铜器的风格来看，他们和中原地区似乎有着不解的渊源，但是又不完全一致。几件比较早期的像二里岗期的铜器，它明显就是甚至制作风格都跟中原地区是一致的，很显然。这种东西并没有像安阳集团那么爱好，所以他这里就把他们本该在他里做的酒器的东西把它变成了一个另外一个东西，比如他加了三个竹，加了三个竹变成顶着是一个炊去了，是一个煮东西用的。和殷墟一样，大洋洲也出土了大量作为礼器使用的石器。鼎是中国青铜礼器最重要的代表器物，大洋洲出土了30多件鼎，种类和安阳出土的鼎类似。这个青铜圆鼎通高70.2厘米，重13.6千克，外底和足部有明显的腌制痕迹，说明它曾用于烧火烹饪食物。而这件青铜器的外形本身就是一只有着两条尾巴的老虎，老虎身上站着一只小鸟，虎的威武勇猛和小鸟的灵动结合得恰到好处。老虎和小鸟之间究竟是什么关系，给人们留下了很多的想象。频繁出现的虎的形象也许并不是简单的装饰品，而有着别的深刻寓意。它里面虎的形态特别多，包括纹饰、造型，
特别的像8.7公斤的这个双尾虎，它这么重要的像一个标志性的一些徽字哈，这么明显，所以它就说是整个这个铜器群里面它的一些意识形态深层的东西啊，可能还是跟虎方还是关系比较密切。虎方这个词曾在殷墟出土的甲骨文中出现。甲骨文记载，商代时在长江中下游地区有一个崇拜老虎的边远方国，叫虎方。商王朝曾视之为劲敌，多次出兵征伐。这个小村庄，这片沙土地，真的曾经是一个方国的中心领地吗？它和商王朝之间到底是朋友还是敌人呢？虎方的传说难道是真的吗？这让人们联想起了大洋洲之前的一些考古发现。早在1973年，考古学家就发现过一个古文明的遗址，和大洋洲只有20公里的距离。文明的中心在一个叫吴城村的地方，因此被命名为吴城文化。6000多平方米的范围内，成片的祭祀区、手工业区和居住区布局得井然有序，大量出土的陶器、玉器和一部分青铜制品，显示着这个城市昔日的繁华。至少吧，吴镇遗址在江西地区，它是最大的一座城池，商代最大的一座城池，它有60万平方米，所以它而且。在这个吴城遗址周围，樟树、新干和新余地区附近的山包、小丘陵上面，遍地都是商周时期的遗址。不论这个政权是不是虎方国，这里无疑是商代江南的文明中心，而且已经建立了强大的政权。那么大洋洲文物的主人会不会就生活在吴城呢？如果这个结论成立，奇怪的是，吴城的先民为什么要把珍贵的器物埋藏到20公里之外大洋洲的河滩边呢？1988年，人们在距离大洋洲3.5公里的地方，又发现了一处规模极大的古城遗址——牛头城遗址。站在高处俯瞰古城，只见城墙平面呈梯形，内外城相套，辟有5座城门，占地面积超过50万平方米。
们被做成鼎的足，鱼的样子很夸张，大张着嘴咬住鼎腹，眼睛瞪着，面目狰狞。类似的装饰还大量的出现在作为兵器的青铜鼻上，厚厚的嘴唇翻卷着，体态肥硕，和青铜鼎上的鱼又有些不太一样。在有的青铜器上，鱼的形象被进一步抽象成流畅弯曲的线条。除了鱼纹外，大洋洲青铜器的纹饰中还有一种经常出现的线条，它们看起来很像燕子的尾巴。在大洋洲出土的玉器中，我们还能看到很多有趣的现象。这件圆雕作品只有 11.5 厘米高，表现的是一个人侧身蹲坐的形态，双脚和臀部着地，双臂抱在胸前。但是让人感到奇特的是，当我们看到人类的特征的同时，还看到了鸟的特征。头顶是鸟的高冠，嘴像鸟啄，腰背两侧有羽翼，腿部也垂有羽毛。人和鸟的特征既非常鲜明，又很和谐地集于一身，成为一个富有怪诞色彩的羽人。整个看起来就是一个人和鸟的一个有机的一个结合体。那为什么有这个塑造这个形象啊？为什么能表现这么一个那么一个主题啊？它到底意味着什么，是吧？意味着什么，那很值得研究，也很有意思。大洋洲青铜虎背上站着的这只小鸟，不仅没有弱小的姿态，反而给人以驯服老虎的感觉。不论是鱼还是鸟，都和大洋洲先民居住的环境相关，他们把最熟悉和喜爱的动物进行了艺术的变形，铸造在尊贵的青铜器物上。再仔细观看这件羽人，它似乎告诉了我们更多的秘密。它的样子似曾相识。富豪墓的这个羽人，也是侧面跪坐的姿态。头上戴着高耸的帽子，整体轮廓和玉羽人颇多相似。再看玉羽人的眼睛，很像汉字的臣字，这是商代玉器和青铜器中常见的纹样。这些都表明玉羽人的着质是受到了中原文化的影响，而与鸟有关的内容则是当地工匠的创造。这件玉器
横竖两个断面的不同的切割，最后能把这个料呢这个冻起来成一个活环，这是当时一个技术上的革命啊，一个非常重要一个标志。说明当时大洋洲先民在青铜兵器的铸造技艺方面达到了古中国的最高水平。这只青铜矛至今通体乌黑发亮，没有一点绿锈，让人惊叹。一切都说明大洋洲先民建立的政权曾经有过很辉煌的时代，即使它并不是甲骨文中记载的虎方国，也一定是当时中国南方最重要的王国之一。虽然众说纷纭，但大洋洲的考古发现让我们重新认识了一批古老的居民，并诱惑着我们走进他们，探索他们的生活和心灵。无论对文物的研究有多么充分，关于大洋洲的争论却始终没有得到统一。最大的争论集中在这些文物出土的地点究竟是什么用途。有人认为这是一处大型墓葬，墓葬的主人很有可能就是牛头城的统治者，因为在目前牛头城的考古发掘中没有发现一座大规模的墓葬。但是有些专家认为，从大洋洲出土的地点看，这里根本就不可能是墓葬。根据今天的考古发现，古代南方居住在水边的居民一般喜欢择高而葬，他们似乎认为葬得越高就越好，以至于出现了搭建在悬崖上的悬棺。这样做的一个明显好处是不受水患的影响，可以长时间地保存棺材和随葬品。大洋洲的遗存如果是墓地，那么先民的选择就让人感到困惑。把墓地放在临河的沙地里，显然很容易遭到河流的破坏。但是24颗牙齿的出土又给了墓葬说充分的论据。当时我们心里面想，这个牙发现牙齿对吧，那应该是和那个殉应该和殉葬啊，和那主人的应该有关系了，应该和这个墓，应该和这个和墓应该联系在一起了。反对墓葬说的人们提出了新的疑问。仔细考察文物摆放的位置，会发现它们呈现出并不规律的状态，没有一般墓葬规整的边际，也没有看到墓道。但是，坚持墓葬说的专家又对这种说法给予了回击。他这个在沙堆里面，他这个手都是松散得很，一动就是斜掉了，都是松掉发掉了，
所以没有整齐的木边，你就很难判断它是。从玉器的出土情况看，主要集中在一个长方形的范围之内，基本上在这个墓室中，13块的那个项链，就是那么是椭圆形的，很平整的摆在那个地方，这些项都不是偶然出现的。哎，那所有的玉管都基本上繁葬，说明他当年是配在身上的，玉管呢在衣服身上的，所以后来尸体腐烂以后呢，你看玉管都成个繁葬。然而，反对墓葬说的学者们认为这些文物并不处在同一个平面，这说明这些物品不是一次性放进去的。不仅文物分布没有规律，而且品种比较单一，时代跨度大，这些都不符合当时贵族墓葬的特点。所有的埋藏品大量的在当年埋藏的时候就已经被打烂了，大量的经过了火烧的，有了火烧的，上面有火烧的痕迹，那些青铜器都已经被砸烂了，这一般来说在墓葬里面这种现象是不多见的，最少在商代是不多见的。或许墓主人，或许他是一个将军，比方一个将军折戟沉沙，可不可以这样呢？我觉得很正常，对不对？因为战时把这些东西打破随葬也很正常。在四川的三星堆遗址，两个大坑中的物品也有被毁坏的情况。三星堆被判定为祭祀坑，而不是墓葬。那么大洋洲的坑穴会不会也是源于一种古代的神秘仪式呢？这个大坑会不会也是类似于三星堆遗存的祭祀坑呢？原始时代人类的信仰崇拜博杂而广阔，上帝祖先、天地日月、山峰雨雪等都是他们祭祀的对象。在大洋洲的文物中，我们能清晰地看到原始巫术的面貌。除了人形神器外，别的器物当中也频繁出现。
个人认为它很有可能是一场很盛大的立赦，在古代的商代的时候，立赦是一个很重大的一个事儿，是一个立赦的一个祭祀活动。那么就有这么盛大的一个国事活动，或者一个大型的部落联盟的一个大型的活动，这么才有可能拿这么多的东西集中的埋藏到一个地方去。社稷发端于先民对土地的崇敬与膜拜，社是人群共同体的象征，是君王和百姓共同的神灵。因为立社的参与者有当地的上层的贵族，也有普通老百姓，所以这里就能够理解，这里有300多件陶器，有400多件铜器的同时也300多件陶器。在大洋洲的文物中有不少兵器和农具，社稷说是这种情况也得到了比较合理的解释。这些石用的器物很多，那么为什么会有这些石用器物呢？因为在这个立社的过程中，有了它会有一些模拟的那种农耕活动，所以都有大量的农具。而且社在古代，在商代的时候，社神经过我们甲骨文的记载的显示，社神一个很重要的功能是有它的整相当于当时相当于战神的那么概念，也是保卫一方的平安的那么一个作用，所以它有大量的兵器埋葬在里面。所以我个人认为很有可能这是一个立社的活动。但是为什么要举行这种社稷活动呢？这个问题的答案又要到大洋洲之外去寻找，其中的关键还在那两座神秘的古城遗址，吴城遗址和牛头城遗址。从地理位置上看，牛头城和吴城都在赣江沿岸，相比之下，吴城处在丘陵地带，而牛头城位于宽阔的平原，交通条件更为便利。所以我觉得他很可能是吴城的先民，这个政权了，可能又进行了一些迁徙，那么迁到这种地理环境更好、更适于发展的地方去。吴城先民出于地理和自然环境的考虑，迁移到了牛头城一带。为了纪念这一重大事件，他们在距离很近的河滩地上进行了隆重的祭祀仪式。历史的真相真是这样的吗？2005年和2006年，考古队对牛头城遗址又进行了深入发掘。这一次的发现又让人们有了新的看法。毕竟就是说，牛城遗址跨度时间跨度比吴城还长呢。它新石器晚期到商代周代跨度时间更长。吴城遗址和牛头城遗址仅仅相距20公里左右，两地出土的陶器风格几乎没有任何区别，这说明两个距离很近的大城市曾并存了很长时间。吴城聚落迁移到牛头城的假设被否定了，那么在那遥远的过去究竟发生过什么事呢？一些考古学家联想起曾在吴城遗址中的惊人发现，就是发现的那个里面的城壕里面有很多头盖骨，就是这个就是没有肢体的，就是个头盖骨，很多啊。这说明在吴城曾经发生过悲惨的战事。有些专家因此推测，牛头城遗址和吴城遗址的居民不是一个族群，而是两个曾经长期并存的敌对聚落。终于有一天，他们之间发生了激烈的冲突。这场战争就是牛城这个族群呢，把吴城那个族群把它灭掉了，就它取代了吴城。就是成为当地的政治文化中心。现在这种
发展的脉络基本上是这样。那么这个冲突以后，就是产生了一次新的一个新的政治联盟，或者一个新的政治平衡。那么在这么一个过程中，才会出现了在这个背景下出现了一次盛大的。他们没有留下文字和绘画，使得我们无法完全确切地了解他们，但他们留下的大量文物同样告诉了凉州出土的483件青铜器中，有一种数量和种类占据了很大的比例，而在中原一带却比较罕见，这就是农具。大洋洲出土的农具一共有12种53件，而中国其他地区出土的商代青铜农具总共才70件。这些成套的农具似乎表现了江南的首领对农业生产的特殊重视，但是青铜器在那个年代是珍贵的财富，这些农具会不会是一种象征性的物品呢？这些农具大量的是石印的器物，有的在石印过程中还给损坏了，严重损坏了。比如说有一件青铜镭，它石印 有一个齿就给断掉了2/3了，那肯定生产过程是用坏了。在商代的中原一带，农业技术也早已被掌握，但是青铜农具却很少被发现。而在生产力水平相对落后的鄱阳湖地区，人们却大量的使用昂贵的青铜器来制造农具，这是为什么呢？鄱阳湖是中国最大的淡水湖，一条条晶莹绵长的河流与星罗棋布的湖泊塘堰构成了一个象心状的水网，鄱阳湖水系。鄱阳湖水系至今仍旧是中国最丰饶的农业区域之一，在很久以前也一定是古人类繁衍生息的美好家园。但是几千年前，这里的景象却有些不同。根据彭明翰先生的研究，当年鄱阳湖水系地区的气候比今天更加温暖湿润。也就是说，在商代的时候，它气温比现在要高，相当于现在的华南的气候，也是更热带。它的什么？那是个什么问题呢？气温很高，越热带，那么它的植被生长更快，也在这里有了大量的茂密的，也更茂密的，比现在更茂密的原始森林。有了这么一个情况，它对农业生产工具的改造、发明、使用有了更现实的一个推动力。但是，农业文明的发达仍旧无法解释青铜农具大量出现的谜团。财力更加雄厚的中原王朝却并不广泛使用青铜农具，一定还有别的原因导致了这种特殊现象的产生。黄河流域的黄土地是比较疏松的泥土，用木头或石头的工具就能够进行有效的生产，因此他们对青铜农具的要求并不很迫切。而南方不一样，南方尤其江西这样的洪涝地带，耕作难度大，那么的这个用传统的那些个石质和木质工具啊，
工作起来就很费力，用金属农具肯定是对它的帮助会很大，也对社会需要的这种推动力在这里是很大的。不过青铜农具的大量出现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原因，这就是原料。如果没有大量的铜矿原料，大洋洲先民是不可能把贵重的青铜用于农具制作的。那么大洋洲先民的铜矿原料来自哪里呢？就在距离大洋洲100多公里的赣江沿岸，有一个叫瑞昌铜陵的古铜矿遗址。这里曾是中国古代最重要的铜矿原产地，它的开采年代大约距今3000多年。正好我们这个镇上比较都市，这个村上都市，这个村上全部都是都市，都是野林石，这是它的野林石。人们在这里发现了堆积的数十万吨炼渣，这些炼渣的含铜量很低，说明当时的冶炼技术已经十分先进。实验室里的铅铜位素测试证实，大洋洲青铜器的原料确实全部来自江西瑞昌的铜陵古铜矿。原料的丰富使得大洋洲的先民把昂贵的青铜用于生产工具的制作，而这里文明的快速发展可能也和铜矿有关。由于中原的商王朝需要大量的铜矿，很有可能和这里的先民进行贸易。3000多年前，曾有一条青铜之路贯通中国南方和中原地区。这条青铜之路的起点在江西瑞昌的铜陵，天然铜矿在这里经过初步加工后，很有可能通过水路运送到长江边的港口，然后再通过陆路一路北上，送到当时的王都殷墟。青铜之路同时也是一条文明传播的道路，各种先进技术和艺术手法在这条道路上南来北往。人们推测，到了商代晚期，由于殷商王朝的国力下降，赣江中游和中原之间以青铜为中心的贸易中断了。赣江沿岸的文化失去了经济和文化的支柱，退回到原始的状态。但是这些来自远古的语言充满了密码和悬疑，等待我们慢慢的破解。